雨已经停了，阳光会再次照亮你的城市，好心情也会。嗨，大家好，我是姚池。这次我带来的分享呢，内容截然不同，不过是我最喜欢的一部分，姚池电台歌单分享。因为马上就到夏天了嘛，现在已经是五月，本期的内容呢，就是一些充满夏日氛围的歌曲分享。我也希望你们能够把它加入你们的歌单，然后在即将到来的夏天疯狂的聆听，然后让它成为你们这个夏天的回忆。话不多说，第一首歌。Video Kill the Radio Star， 来自乐队 The Buggles， 他们是一支70年代的英国乐队，不过他们只发行了两张专辑之后就消失了，但是这首歌却成为了 MTV 的台歌，并且在20世纪的流行文化中留下了不可磨灭的印记。当时它代表着电台时代的终结，电视时代的开始，非常的俏皮戏剧化，并且充满想象力，也是我这个夏天的开始。第二首歌 Eleanor， 来自一支利物浦的小众乐队 Redrum Club， 当时是和白日密语的程老师在他副驾上听到的，在网易云上只有两个评论，这种直白又热烈的感情，我觉得值得被更多更多人听到，也适合成为你夏天就是那种热乎乎湿漉漉的暗恋里面的专属的回忆歌曲。 No surrender, no retreat, cold November, back streets, all the while I wear a smile, my jacket's on you cause it fits your style. I'm feeling safe and warm with Eleanor on my arm. I'm the one you call upon when the night gets rough and the morning's long, but the song won't get you far. E-L-E-A-N-O-R, know just what you are to me.第三首 Put Your Records On， 来自 Red Mommy 的翻唱版本，这个版本呢会更让人有一种浮想联翩的感觉吧，我觉得是就是像是那种在非常温柔的夏天的夜晚，然后你的心上人坐在窗台上，他可能背对着你，然后挥动着两个翅膀，然后这样看着你，然后它背后是整个城市的夜光，就这种感觉。第四首歌 Kiss Me， 也是来自于我最最最最最喜欢的乐队 Virgin Suicide， 这是我心中最最最能代表夏天的歌，就它会让你有一种开着车驰骋在满是阳光的田野里的感觉，哇，爽到让人心碎，就这种感觉。
下一首歌是 Hey There Mr. Blue Sky， 这首歌是最后一首歌，然后这首歌我觉得要送给最近情绪不是特别好的朋友们。雨已经停了，阳光会再次照亮你的城市，好心情也会，它会和夏天会和这首歌一起到来，陪伴你。今天的歌单分享，我的摇石电台就到此结束了。然后我也希望今天给你们分享的这些歌能够成为你们这个夏天陪伴你们的一些回忆。然后